一条拜年视频引发了前所未有的担忧。最近，一段豆豆在坦桑尼亚给大家拜年的视频，引发了大量中国网友的讨论。一开始，大家只是点开看看孩子的近况，可越看，心里越不是滋味。评论区里最密集的一句话是：“豆豆怎么突然瘦了这么多？”这不是一句情绪化的感叹，而是很多人第一眼就产生的直观感受，而不是长高显瘦，而是明显的变化。有网友试图安慰自己，说可能是孩子长高了，镜头角度问题，光线问题。但当大家反复对比过去的视频时，很难忽视一个事实：豆豆的脸部轮廓更明显了，身体明显单薄了。这种变化让很多长期关注豆豆的网友感到不安，不是审美，不是苛责，而是出于一种非常朴素的担心，孩子是不是没有被好好照顾。真正引爆情绪的是第二段视频。如果说变瘦只是担忧的开始，那么另一段视频则直接触碰了很多人的底线。在另一段拜年视频中，豆豆给一位陌生男子拜年，随后男子给了豆豆红包，紧接着把豆豆抱了起来。这一幕瞬间引发了强烈反感。为什么大家会如此反感？不是针对红包，必须说清楚一点，大家反感的从来不是红包本身。在很多文化里，给孩子红包并不罕见，真正让人不舒服的是几个叠加在一起的因素。对方是陌生成年人，镜头公开传播，孩子被直接抱起，没有明显的保护或制止。在这样的场景下，孩子显得过于暴露，也过于被动。孩子不是社交道具，更不是情绪缓冲点。很多网友的愤怒其实并不是攻击谁，而是源于一个非常明确的共识：孩子不应该被放在让陌生成年人随意接触、随意抱起的环境里，尤其是在公开视频中，哪怕对方没有恶意，风险本身就已经存在。孩子无法判断安全与否，只能依赖大人的保护。为什么大家不断呼唤菲利斯塔？在所有评论里，出现频率最高的一句话是：菲利斯塔，出来保护好豆豆。这不是道德绑架，而是对母亲角色的本能期待。不论他身处哪里，不论他的生活状态如何变化，豆豆的安全始终应该是第一位的。现在大家最担心的不是争议，而是失控。把这些画面放在一起看，会发现一个令人不安的趋势：豆豆明显消瘦，豆豆频繁出现在陌生场合，豆豆与陌生成年人有肢体接触，视频被公开传播。这些细节叠加在一起，让很多人产生了一种强烈的担忧：孩子是否已经成为一种被展示的存在？春节期间，孩子更需要的是稳定和陪伴。春节对孩子来说，本该意味着熟悉的人、稳定的环境、被明确保护的边界，而不是陌生的成年人、不清楚的关系、镜头前的被动配合。所以大家才会如此强烈的希望菲利斯塔能尽快带豆豆回到中国，回到一个更熟悉、更安全的环境。强调一次，这不是指责，而是底线提醒。必须明确一点，这不是对菲利斯塔的攻击，不是对坦桑尼亚生活的否定，也不是对任何人的定罪。这是一次关于儿童保护底线的提醒。孩子不是流量的一部分，不是人情往来的媒介，更不是成年人社交的缓冲角色。结语，请把豆豆放在第一位。所有争议、猜测、讨论，最终都应该回到一个最简单的问题上：豆豆是否被好好保护？比瘦不瘦更重要的是安不安全，比回不回国更重要的是有没有边界。所有人真正希望看到的不是争议升级，而是一个明确、清晰、让人安心的信号：豆豆是被严格保护的，他的安全被放在第一位。这才是大家真正关心的事情。